千里之行始于足下。没有好鞋子怎么能行万里路呢？平底鞋和高跟鞋，那一种才是你的最爱。相信在权衡之下，大家都有了自己的选择，此时怎能少了经典小白鞋？舒适又休闲，无论是混搭中性风格的秋装，还是女人味十足的穿搭 look 都完全不会出错，非常非常好穿的一款厚底乐福鞋，非常百搭。特别是我们一直嫌身高不够的，这款鞋子绝对是百搭神器，现到了秋冬绝对是穿不够啊。优雅粗花呢尖头平底单鞋，编织的美感低调而温和，不同的色彩纵横穿插，大小有序的精致格调，相当有气质感。编织花呢，其中添加了细小精致的亮丝，隐约的光泽效果，像是撒了一层光耀的水钻，明亮动人，一眼就相中的休闲鞋，大家都在穿，鞋型很窄长秀气，很好看。灰白和咖色的配色也非常大气耐看，配卫衣的时候很能穿出那种休闲随性的范儿。切尔西靴，秋冬出镜率很高，经久不衰的理由有很多，鞋型非常耐看，鞋头介于圆与尖之间，不会因为过于宽圆而显得笨重，特别是它配小脚裤，